媳妇，快点，等一下又要下雨了。哦，来了，婆婆。阿红啊，你这次要去哪里呀、我要去田里摘西兰花，你要去哪里呀、别去了，今天我生日，走，我请你们去吃牛排。我就不去了，还有很多活没干呢。你说你呀、天天就知道干活，不懂得享受生活。牛排你估计都没有吃过吧？哎呀，我闲不下来的，一闲下来我就浑身难受。你呀，就是操劳的命。行吧，我先走了。好，儿媳妇，我们走吧。小城人群慢下节奏，听书茶楼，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寂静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。二媳妇，我去集市，你先回去吧。好，婆婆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吊西兰花过来砍嘞，一朵三块，两朵五块，三朵十块嘞。西兰花砍一下，再拿几个，多拿几个了，没事了，多拿几个来呀、好好好好。阿雄，阿雄，真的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没带妈一起出去玩了，我们今天一起去吃牛排吧。可以啊，妈在哪里？婆婆在集市，我们走吧。嗯，好。慢走啊！妈，还没好吗？你们过来干嘛？妈，我们去吃牛排吧。吃什么牛排？你们去吃，我吃不来。婆婆，一起去吧，我们好久没有出去玩了。你们去吧，这还有这么多菜。妈，这些拿回去自己吃吧。走了，走了，走。现在城里变化真大。哎，妈，那不是阿莲神吗？阿莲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这里空气挺好的，我在这里透透气。这马上要下雨了，我们找个地方坐坐吧。是呀，阿莲婶，我们要跟婆婆一起去吃牛排，你一起去吧。好呀，走吧。袅袅老人迟暮。阿雄，怎么了嘛？这牛面会不会太贵了？阿红，没事，今天我请客。阿莲婶，怎么能让你请客？对，还是我们来吧。没事，今天我生日，我请客。小城人群，妈，用这个切，这个怎么吃？没有筷子吗？妈，你看我这样子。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。婆婆，我来教你吧。餐具这样子拿，我教你。才能买一份寻常。婆婆给一酱就可以吃了。少放前面一点。阿女怎么了？没事，阿红，我看到你孩子陪在身边，我有点羡慕。阿莲，孩子们为了工作也是不得已，你也别想太多了。是阿莲婶，生日快乐，开心点嘛。嗯，我知道的，阿红，谢谢你们。你好，买单。阿莲婶，我买过了，走吧。不是说好我买的吗？没事的，走吧。好。冬瓜哈蜜瓜，不爱我你是傻瓜。喂，阿子，你回来了没有？妈，生日快乐！我们今天临时有事就不回去了，明年一定回去给你过生日，给你装了红包，想吃什么就去买。哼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忙吧。阿莲，没事，我们今天陪你过生日。阿红，谢谢你们。哎呀，今天过生日，开心一点，走回家。炊烟袅袅。花间柳岸，芦苇风行，漫天飞扬。少年在归家路上如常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。像神话未知。婆婆，阿莲婶吃饭了。阿莲吃饭，走。
阿红，今天谢谢你们陪我，不然我今年又要一个人过生日。阿莲嫂，我们都是邻居，不用这么客气的。对啊，阿莲啊，孩子忙是好事，我们应该理解，你也别想太多了，吃饭吧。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妈，我们回来给你过生日了。婆婆，一会儿我们回去抓只鸡，晚上做辣子鸡吃好不好？好久没吃辣了。鸡是要留着过年吃的，再说辣椒吃多了也上火。好吧，婆婆。婆婆，你怎么了？老毛病了。天气转凉就会疼，没事的，休息一会儿就好了。婆婆，那我扶你回去休息吧。好。河边的芦苇荡漾，小城人群慢下节奏，听书茶楼。阿雄啊，我们新开垦的那块地安装微喷，算了一下，资金还差了一点。嗯，我知道，那批菜就按陈老板给的价格出给他吧，先解决一下燃眉之急。陈老板出来也太低了，都不够成本，只能先这样了。阿霞，你现在忙吗？来一趟村口，我有事问你。好，我现在过去。啊，好。珍珍，怎么啦？这么着急叫我过来？阿霞，之前听你说你叔叔工厂里面招一个搬木工，工资还是绿结的。对呀，谁要去上班？我啊，你肯定不行，搬木板你吃不消的。你带我去试试看嘛，我应该可以的。实在不行，我再回来。那行吧，我带你去试试看。实在不行，我们就回来。好。叔，我朋友想在你这里当临时工。你们回去吧，生活不是你能干的。我可以的，别看我叫小，我力气很大的，让我试试吧。行，跟我来吧。珍珍，那你去吧，我先回去了。好。青春花房昏黄灯光，薄阳雾炊烟袅袅，老人迟暮十里梅香，旧日河边的芦苇荡漾。不错啊，珍珍，看你柔柔弱弱的，干活还挺利索的。给，这是你今天的工资。谢谢林叔。你想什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的，叔。那我下班了。爱人早晨，倾尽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。哎，美女你好，你好，有没有老人按摩腰的？有，这里面有，这边请。只是寻常岁月，来给你看一下这款，这款就是专门为老人设计的，它的力度是刚刚好的。好，那就这一款吧。好，那我给你打包哈。美女慢走。谢谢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儿媳妇你脚怎么了？婆婆我没事，刚刚搬木头不小心砸到脚。搬木板，你搬木板干嘛？我去阿霞叔叔那里做工，给你买了一个按摩器，以后你腰痛的时候可以用它缓解一下疼痛。那是你能做的事情吗？真是不让人省心。珍珍你脚怎么了？我没事，我老毛病犯了，他想给我买一个按摩器去搬木板，被木板砸到了。你想给妈买按摩器怎么不找我？你农场资金最近也紧张，所以我就……那你也不能搬木板啊，还痛不痛？阿雄，你帮珍珍擦药，我去做饭。嗯，好。阿雄，你轻点，下次不许做这种活。嗯。三三两两，炊烟袅袅，花间柳岸，芦苇风轻，满天飞扬，少年
在归家路上如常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熟悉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未知。儿媳妇，以后不许再去搬木板了，为了一个按摩器伤成这样。嗯，我这是老毛病，几十年都这么过来了，脚还疼不疼啊？婆婆不疼啦。真的，以后这种事情交给我就行了，怎么能让你操心？好，儿媳妇，尝尝这个辣子鸡味道怎么样？谢谢婆婆，跟我妈煮的味道一模一样。